家好，我是小西。现在带的娃娃又在医院，他上个月因为肺炎住院了。现在出院过后一直都还在咳嗽，但是医生说出院过后好了过后有一段时间的恢复期，但是他咳得有点久了，有个多月了。他才3个月，我自己也还不敢买药给他吃，就只有带到医院来看医生，给他开点药吃还是咋子。今天过来2科都没得号了，就挂的急诊，现在还在等。查了个血，叫他来取报告。出来没有？哦，可以拿了，嘎，走。还好，那个查了血，都还比较正常，医生说，但是他就是咳，医生说可能还是有点病毒感染，就开了点药，没啥大问题。小海盐就行了。哦，开点药，小海盐，治下那个止咳化痰，没啥大问题，还是就放心了。哎，太交心了。手要好能干哦，第一次吃悠悠好能干了，嘎。哎呀，我们以后都不吃悠悠了哈。一下到嘛。是哦，小娃要喂水是恼火哟。终于喂完了，一天还要喂3道，还要喂3天。我晓得，很恼火，没想到这么恼火，哭得心都碎了。那个冲剂味道有点冲。哦，那个冲剂我闻到都好臭哦。好了哈，我们不吃悠悠了哈，儿子。